哎，走吧，下大了，咱下午还在监督发货呢。不碍事，上午50个阿姨们已经摘了有2000多斤了，应该是最后这一批了。这雨淋过的咱都不能再卖了，咱要卖咱就卖新鲜的。我知道呀，但是咱下午不是还在监督称里，我还在打称呢。对，这一批的话，等于说是最后的这个2000斤了，有没有吃的，没有买的，其实朋友们赶紧可以下单了，再不买就等到就这里没有了，走吧，回家。好，拜拜。